今夜可真是热闹，靖角的仙姬亲自前来，让峨眉蒙羞的是你这种人，这铁齿环你没有资格拿。就凭你十二神豁出性命也阻止不了宗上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今日你来的正好，你欠长义的，我来替他收回。踏拔，听说过没有？我们踏拔圣族早已隐居在外。我把你约到这只想证明一件事，论出生我不如你，但是论打架你不如我。敢在姑娘面前弄鬼，我送你去做鬼。杀人一面只有你自刎两次，大家才能相安无事。听令，那也要看清谁的令。阶下三痴中你连书痴莫珊珊都不如，还想在我面前拔剑吗？此人今日之命由我来护。既然你贪生怕死不肯自刎，取出兵刃动手吧。今日就让你断节不复。我这当姐的都没急，你急什么呀？安心点吧。我告诉你，我开城门放你们进来，不是让你们来烧杀抢掠的。来见陆护军怎么也得准备准备。连魂魄都可以制造怨念，罗侯你执念太深了。想要英雄救美，岂不掂量掂量？我就要所有的药都死无葬身之地。这都看不明白，你也只配当个瞎子。只不过我们的规矩就是接了帖子的都得死，所以今夜二位的命就都一同留在这儿吧。小兄弟你可看好了，今夜过此崖城，住！哪里有我叶红鱼想来而不能来的地方？姑奶奶我最喜欢吃黑心的羊，像你这种不人不妖最合我胃口。那护军可就瞧好了。什么天哪，什么仙女，我要通通斩断。知道这条线什么意思吗？过此线者杀。我看谁敢